欢迎大家来到 CGPB 的答疑栏目，专门解答同学们的各种问题和困惑。我是陆姐，我是强哥。今天的问题是：游戏美术行业有机会转到海外工作吗？有。那今天的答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啊，这是答完了？对啊，他问的是有机会吗？那答案一共就俩，要么就是有机会，要么就是没机会。有机会不等于机会大，机会小不等于你就得不到。所以你问问题得问到点上，不然的话，问题错了，答案可能跟着就错了。另外，你的问题中有一个转字，如果我一定要针对这个字回答你的问题的话，那么答案的覆盖面就会窄很多。其实你无非也就是想知道3个问题的答案。第一个问题是国内游戏美工有没有机会去海外工作？第二个问题是国内游戏美工有多大机会去海外工作？而第3个问题是国内游戏美工如何去海外工作？在回答这些问题之前，我们先来仔细读题，因为题目中有2个决定性的关键点。最重要的关键点就是这个去海外工作。注意了，这里边说的是去海外工作，而不是去海外工作。这5个字的连贯性将删掉一个看似最靠谱的答案。其次，3个问题的主语都是国内游戏美工，这个主语也会在很大程度上影响答案。那么去海外工作一共有3条路：第一，海外公司来邀请国内的你；第二，国内的你应征海外公司的职位并获得录用；第三，自己所在公司在海外有业务，人事调动到海外。除了这3条路以外，别无他法。这个时候有可能会有朋友说，可以先到海外上个大学或者读个研究生，然后拿到临时的工作签证，在那边找工作，这不也是一条路吗？是的，这个就是刚才提到的那个看似最靠谱的答案。但很不幸，这个看似最靠谱的答案其实是一个最不靠谱的答案。很多人就是因为这个答案走上了一条被反复割韭菜的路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来仔细分析一下。首先，我们讨论的是如何去海外工作，而不是如何去海外。读大学拿工签，那就是通过留学的方式去海外。那要这样的话，公司外派也可以去海外，访问学者也可以去海外，家庭团聚也可以去海外，旅游也可以去海外，难民也可以去海外，偷渡还能去海外所以留学并且得到临时的工作签证，只能短时间的解决身份问题，但并没有解决就业问题。其次，让我们看看这条留学路的成本。你去海外，语言你得过关吧？不过关怎么办？报班学，这可不是兴趣爱好班。学完以后要考托福、雅思、GRE 的，所以你会报一个教你如何轻松学英语之类的课程吗？不会吧？那肯定得报一个有名的、带备考的、成功率高的机构，对吧？那你算算要多少钱吧？等你考下了语言，下一步该报学校了。把自己从一个国家提了到另外一个国家，这么大一件事儿，岂容儿戏？为了保险起见，你得找个中介公司咨询一下吧，甚至有可能让这个公司帮你全权负责。那我们再算一算，这一步要多少钱？大学录取你之后，你开启了海外的旅程。你先算算学费，1年下来多少钱，再看看学的什么系，要学多少年，算个总数呗。就算你成绩优异，能拿全额奖金，你在海外这些年不得解决温饱问题吗？柴米油盐酱醋茶，衣食住行，不都是钱吗？等你毕业了，拿到毕业证，也申请并且拿下了时间有限的工作签证，这时候你该找工作了吧？那我的问题就来了，就算你的语言补习班可以保证你通过考试，你的留学中介可以保证海外的学校录取你，你海外的学校可以保证你毕业拿到一纸文凭，这个海外的政府也能够保证提供你1年的工作签证，请问谁能保证你找到工作呀？如果你的问题是想出国留学应该怎么办，那么上面的描述完美的诠释了所有的步骤，按照这个方法操作，你成功机会很大。然而你的问题是去海外工作呀，你一个关卡一个关卡的打通，又搭了那么多的时间，
最后只换来了1年的可能性，这个代价是不是有点太大了呀？咱们还没提这条路的成功几率呢，你知道有多少人最后是打包回国的吗？而且现在早就不是我年轻时候那种海归时代，不是那种回去以后就万人争抢的香饽饽了。国内自己的资源还跟这掐架呢，你还回来掺一腿，哪儿来往哪儿歇着去吧。我这么说并不是说这条路行不通，我要说的是看问题你得看全面，别太快的把自己带到沟里去。那么把这个选项排除了以后，我们回到刚才说的去海外的3种途径上，分别来看看这3种方法的成功概率和难易程度。记得最开始我们提到那2个关键点吗？第2个关键点当时说的是这个主语是国内游戏美工，会影响答案。咱们先从最难的开始说，就是人在国内，然后给海外的公司投了简历，被录用了。这种情况为什么是最难的？因为如果海外公司想录用你，他就得帮你办工作签证。你作为一个国内游戏美工，主语划重点，有什么样的能力能让对方的公司非要你不行？他本地就找不到这样的资源。这个途径虽然难，但是并非不可能做到。关键就是你不能只把自己当成一个国内游戏美工，这样的话你就失去了竞争力。因为如果你认为自己的强项是美术，那你就会跟其他所有认为自己强项是美术的人真的头破血流。这里的竞争对手有国内的，也有海外的，你可是不沾一丝儿便宜。但是如果你的作品集中强调的是你如何让团队或者项目收益，那战局就会发生变化。比如你可以指出你会多种语言，如果对方的公司中在中国有业务，比之海外员工，你可以更流畅的沟通。除了解决交流上的障碍之外，你还可以展现自己如何解决时差对交流产生的影响。你用什么样的方法提高表达的清晰度？用什么样的方法减少返工？如何辅助工作流程的搭建？这些东西应该在作品集中展示出来。说白了，就是你得让海外公司看完你的作品集，能够感觉到此人可以帮项目的降本增效，这样你才能吃得到八方菜。因此，你的作品集一定要以人为本，而非以画为本。如果这个时候有朋友问，那么你们身边有走这条路成功的例子吗？这个说实话，要是搁上20年或者10年前，这样的例子是很多的，现在几乎没有了。但话又说回来，现在网上的作品集，不管是海内的还是海外的，以人为本的作品集很少。所以我刚刚才会强调，你的作品集需要以人为本，这样的话才能提高你的竞争力，增加你成功的机会。这最难的说完，我们来说一个第2难的，就是海外公司看上你，主动来找你。那可能有人会说，这个为什么是第2难的呀？这不应该是第1难的吗？我得混到一个什么样的程度，才能让海外公司主动来找我呢？其实说实话，想走通这条路真的不是很难，你唯一的工作重点就是把自己的国际知名度打起来。因为一旦海外公司来主动找你，工作签证这方面基本上就可以不用担心了，公司肯定会帮你办的。不可能有一个公司来说，哎呀，我好想要你啊，来工作呀，但是工作签证你自己能办。那怎么把自己的国际知名度打起来呢？首先你要知道的是如何打造一个高效的作品集，第2个是如何去混国际的业内的圈子。这2点说实话比你那个什么出国留学要容易得多，因为你本身就是游戏美工，你的作品集本来就是你分内的东西，你只需要知道怎么把它做得更高效就行了。另外，现在互联网这么发达，网上根本没有国与国之间的界限，所以和业内的海外人士交流沟通有的是条件，而你只需要知道如何国际化的交流就行了。这个如何打造一个高效的作品集，以及如何国际化的交流，都是很值得探讨的话题。这些内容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留言询问，我们会单开一期逐一深入讲解但可以保证的是，这个操作是绝对可行的，因为我有好几个学生都做到了。第3个途径是我个人认为最简单的，
就是公司海外人事调动。我为什么觉得它最简单呢？因为你不需要做额外的工作。混职场嘛，总是要往上爬的，不管你要不要去海外，你都得想往上爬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你这个公司有海外业务，那你往上爬的同时，就可以借机会爬到海外那阵上去。也就是说，平时该做的努力，怎么你都得做。当天时地利人和都具备的时候，你就捎带着把这个机会抓到手里。当然了，有些朋友会问，这样很难啊，那要是公司没有海外业务怎么办？或者我没有爬到一定的高度又怎么办？公司没有海外业务，你也可以跳到一个有海外业务的公司里啊，或者你也可以帮着公司做大，然后发展海外业务呀。如果这个时候你说我一个小小的国内游戏美工怎么能做到这些呢？那我就会跟你说，一个人想成长想发展，肯定是要付出努力的，而且还不能低头傻干啊，得有眼光有胆识有见地。该你韬光养晦的时候，你就应该有耐心的积攒，等待所需要的条件攒足了，自然就会水到渠成的冲出一条路来。我们今天讲的这3个途径，只是为了帮助你在一条艰难的路上走得相对的更容易一些，让你不会伤筋动骨啊，最后落一个偏瘫。但是不管是哪条路，该努力努力，该坚持坚持，该寻求方法寻求方法，该变通的时候要变通，这些原则是永远不变的。海外求职呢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话题，它有很多的分支。希望今天的答案呢能给大家一个全局观。如果大家希望能够知道各类的细节，那请留下你们的问题，我们会找有代表性的问题逐一回答。谢谢大家今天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记得点赞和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拜拜。